只要心中有海，哪里都是马尔代夫。我家以前养过猫，它特别喜欢抓蟑螂。有一回我睡午觉起来，它抓了10几只蟑螂放到我面前，然后傲娇的走了。我家也是，丢的是死老鼠，像吗？像。我想给你全部我的好，你不知道你对我多重要，珍惜你陪着我每一秒，守护你，陪着你，等着东方刚破晓，你呼吸融进了我心跳，我想要建一座城堡，闻海风味道，牵着你光脚在海滩奔跑。我知道我有事想跟你说。啊？你说吧。我想知道你跟王珊的关系。默默让你来问的。不是。那你问这个干嘛？我想知道你对司东茂的想法。这关你什么事儿？因为这对我来说很重要。为什么？他又不是你这个科学怪人喜欢的类型，你该不会为了他，跟我来场兄弟反目的戏码吧？什么呀？有的吃都不错了，你赶紧吃吧。哎，谁偷吃我的烤肠？哎，不知道。老吴，老吴啊，是不是你？那我还你2根不行吗？行，3根。好，3根。为了一个偷吃烤肠的女孩，你这样值吗？值得。没事吧？没事，我拿罗沈冲一冲。去吧，去看看吧。嘴边带着尖刺。咱们为什么要搬帐篷呀？咱们的帐篷离海边太近，晚上风大会涨潮，而且帐篷没有打地锚，没有抓地力不安全。好，你看这里行不行？可以。那我固定了啊。好。苏梦啊，帮我拉下。你慢点，我摔倒怎么办？爬起来。你那可以了吗？打地钉。这怎么打？有锤子吗？
用内力。不好笑。我知道谁有，你等我一下啊。你怎么知道我带高跟鞋了？你刚才不是为了自拍专门去车里换的吗？哎，你轻一点敲，它很贵的。哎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儿。擦个药吧，烫伤可不能这么随便处理。挺严重的，要是起泡的话，看看泡大不大。大的话，把它挑破，把手弄出来之后再上药。小的话，等它自己好就行了。那天在顾薇家里，我知道你喝醉了，弄错人了。对不起啊。对不起，就请我吃饭吧。你该不会是喜欢我？你也太自恋了吧！我是听默默说，你每次请吃饭大手笔，所以想坑你一顿而已。算了，你要是真觉得对不起我，4级赶紧给我考过，不想再看到你了。好，我保证请你吃大餐。说话算话。肯定，我一定请。如果你喜欢一个人很久了，但是一直没让他知道，因为你怕失去他。可现在如果再不让他知道的话，就真的失去他了。换作是你，你怎么办？如果是我，我会让他知道。